大家觉得怎么样？刚才陆总已经大致介绍了他这次出差的收获，四个项目都很有潜力，每一个项目我都希望配备公司最强的人力资源去做，大家有什么想法尽管提。 Alex， 据我所知你在华尔街工作时和这样性质的企业打过不少交道，我相信他的经验在这方面远远超过我，我建议这两个项目直接交给 Alex， 当然前提是 Alex 愿意接手。我当然愿意。好，我非常期待两位精彩的表演，那就这么定了。祝你成功。你也一样。没事，知道。李成真是不负少帅之名啊，有大将风度。客气。我早就说过了，就可以说成是破镜重圆。他们两个可以互相互补，换个人都不行了。总裁，不介意的话，我还有要紧的事，我先走了。行，工作第一。上次我给你报告，你得仔细看啊。好的。哦，那份报告我忘拿了。我也有东西没拿。哎，那个报告我知道在哪儿，我帮你拿吧。看来我们两个人在一起，火药味太浓了。无知。虽然我已经谢过你了，但我还是很想知道，你为什么会把两个项目让给我？第一，这两个项目上你确实有经验。第二，你帮助了我，这件事我记在心上。赵俊，看来你还是知道了。我也没有做太多，只是凭良心做事而已。你帮我这个忙，我记在心上。我知道不是所有人都像你这样，不但不落井下石，而且愿意伸出援手。所以我要说一句，谢谢。也不是每个人都会像你一样，得到手的大好机会，还会愿意拱手让人。谢谢你。不必谢我，这是你应得的。你有能力，有气度，的确有资格成为我陆励成的对手。我也这么认为。所以以后还是一样，光明正大的，看谁更强。好啊。在线，在线。今天你好早啊。是啊，今天解决了一个大麻烦，心里高兴，所以回家早。我其实想要说的是，我真喜欢你今天看我的那一眼，可惜我不能告诉你。哦，什么麻烦？和我的竞争对手互相认可，互相帮助对方，大家感觉都不错。就这个？就这个，能找到合适的对手很不容易，能够彼此有默契，更加不容易。听你说的不像是对手，倒像是恋人。原来你们已经这么好了。你可真会说。不过好的对手真的和好的恋人差不多，了解你，尊重你。那你什么时候有恋人呢？为什么问这个？发
八卦呗，人类的天性。我现在没有恋人，也没有打算找。为什么？时间不对，很多时候我们都是在错的时候遇到对的人，那也只有可惜。时间已经过了，我下了，拜拜。喂，你在哪里呀？不管你在哪里，30分钟之后老地方见。你当我是快递啊？随传随到。去庆祝啊？去庆祝？是不是追上篮球一号了？反正我现在跟你解释不清楚，赶快去换衣服。半小时之后酒吧见，拜拜。好。心目中的陆励成怎么样的？除了板着一张冰山脸之外啊，还应该知道勇于认错。就这样。什么叫勇于认错呀？我什么地方做错了？你敢说你对他之前没有一点偏见？你所谓的偏见是我们俩之间的交手，我们仍然是对手。好好好，我知道了，收起来，竞争吧。喝这个，帮我喝掉。不了，我为什么要喝？我晚上还要开车送你回家。看来啊，带你出来还是很有面子的。喝掉，别废话。
这眼色什么意思啊？明知故问。